南投观光界感念台湾官兵的牺牲和奉献，特别在南投市中的书记办秋节大典，并且由副馆长陈进兴来担任主席，带领着各界人士将近百人共同参与祭典，同时嘛以慰问前来参与祭典的家属。赛局分。为着要感谢国军官兵对国家的牺牲和奉献，南投县政府特别在南投市中烈士举办秋节大典，南投县各界嘛以上敬佩的心情共同来参与祭拜。牺牲着伊个人的性命，牺牲着家庭，确保着呢国家啊，伊个牺牲大家拢看得到，为着国家来拍拼啊，而且嘛爱再次感谢咱所有咱壮烈士遮个。全体牺牲的烈士，这典礼是由南投县副馆长陈进兴担任主席，南投县后备指挥部指挥官翟志松陪席。这典礼是中央隆重，各界人士将近百人来参与。按照祭拜的程序，上香献果，做回向者对国家社会有所贡献，刷来牺牲的英雄，表达感谢之意。那这些仪式虽然简单隆重，不过我们是非常。严谨的在办这一项公祭的活动，最主要还是在追思我们因公殉职的所有的官兵，陪祭的也有将近100位，都是南投县各界参与的人士，所以我们依照往例，还是希望把这些活动。来做严谨的规划。一组代表拢准备了祭品，副馆长陈进兴嘛，伫个祭拜结束以后，来甲一组代表握手致意。县政府每一年拢会伫中烈士举办两届祭典仪式，来感谢国军官兵为国家为民众付出一生甲生命，才有如今安好的社会。记者李银酸采访报道。